张图真可爱。3、2，总有些惊奇的际遇，比方说当我遇见你，你那双温柔低头的眼睛出现在我梦里。非常刺激啊！滴啵啵啵啵啵吧，嘟嘟嘟嘟啵吧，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哼。我先换一个。有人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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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收到需要赶快回复的信息，那就考虑看看是不是要回应你。如果说以后都不用对你讲客气，我就等着对你说一句。哎呀，妈妈最宝贝你啦！你是妈妈最喜欢的小猫咪，外面都是逢场作戏的啦。我冇得救啦，救唔到啦，你唔好救我啦。准备好了吗？这不是脾气，是所谓志气与勇气。你能推我下悬崖，我能学会飞行，从不停。你像我在被子里的舒服，却又像风中摸不住，像手腕相残。当你走了，我发誓不会堕落，即使当你走后，也关注你的微博。哎呦我的妈！
梦起西感受，江灯笼里恰恰嘎，某里马嘎多，靠公路呀靠情歌，给歌听的哟。Oh my gosh！ 快看这张图，真可爱。来了，上来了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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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是什么作？你像我在被子里的舒服，却又像风中摸不住。像手腕像散发的香水。坐好，坐那儿，坐那儿，坐好了，坐好了，坐好了，对，对，我笑死我了。小宝来，放下，抱住，趴下。你像我在被子里的舒服，却又像风中摸不住。像手腕像散发的香水味，像爱不释手的红色高跟鞋。